这如今在这矿上出金是越来越少。上个月累计出大黄鱼儿36条，小黄鱼儿7条，共计得大洋11010块。还剩下多少？刨去兄弟们的军饷，加上从狗头镇刘大帅那儿进的300条汉洋造，这2项开支共计是8000现大洋。还有您4房姨太太每个月每月200块钱月供金。还有少爷又去省城赌钱了，这回啊输给了奉天陈老板大师哥。你他娘的，鬼鬼祟祟的，准没干好事儿。大帅息怒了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气坏身子可不好。别生气啊，大帅。别气了，气坏身子。有鬼啊！有鬼！少爷，等等我！少爷，少爷，您看，这他娘是什么玩意儿？少爷，您有所不知啊，小的早年游历江湖，曾听传闻啊，这盗墓贼啊有摸金一脉，这个呀，应该就是那摸金校尉的摸金符，里边肯定是大了。大帅，不好了，大帅！他娘的，你好好说话！报告大帅，少帅他被奉天的陈老板抓走了。陈老板让人带话来了，说要今夜不还钱，他就把少帅的手砍下来。他娘的，把老子当泥捏的了！蓝才，在，带300兄弟连夜进城，把少爷给我带回来。常嘞，走啊！是，走，都跟我走！是。看什么看？啊！看什么看？干活去！走！叫外面的兄弟，把这些金银财宝给我搬到万春楼。我要让冯兄弟给我估个好价钱。是。大帅，情况不对，摸金校尉人点烛，鬼吹灯，那蜡烛明显是刚点即灭呀，怕是墓中有凶，所以这摸金校尉才没有取到墓中金银，还死在这儿。老狗，你什么都比蓝才强，就是胆儿太小。把他给我打开！是。这怎么回事？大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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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帅！拿炸药来！是。
算命的说老子能活到90岁，还有没有活着的了？把棺材打开，判你个地哪儿啊？大帅，你没事吧？真他娘的香啊！人都死了，还搞那么多胭脂水粉干什么？啊！把里边东西给我掏出来！少爷有所不知啊，这风四九虽说身居万春楼，可是他是咱大罗城斗行里的总瓢把子，万春楼只不过是个掩饰。百姓们都说，一个风四九顶3个郑大帅。以我爹的性子，他就没点想法。不是老帅没想法，这风四九手眼通天，关系复杂，所以老帅也只能让他3分。哼，老子今天就让他知道知道，如今这大罗城，我说了算。帅爷，老帅如今尸骨未寒，我看应该先把老帅请回来，再做打算。要不是那墓中有宝贝，你当我管那老东西埋在哪儿？2年娶了4房姨太太，哼，他也活过本了。当初活活气死我娘的时候，他就该想到如今。风四九，巫山封氏后人，关山太保一脉，封氏一族祖居巫山棺材峡，通风水破甲，善关山之谜。风四九开设万春楼，整合斗行，治国、跑街、开盘，皆由万春楼牵线搭桥。万春楼规矩：英雄不问出处，名气不问来路。对了，还有一条规矩：万春楼不做洋人生意。谨慎行事，清楚了吗？是。大哥，掌柜的，人来了，来者不善，如何应对？对不得。少爷，刚才跟您说了，不要冲动。你，
多少？49。49。封总嫖罢你，我是谁，就不用介绍了吧？这盏灯，省城吴专员所送，算上省城到大罗城的路资，一共1700块大洋。冯掌柜，误会啊，我们率人。我这枪啊，太响，震着我这耳朵。这盏灯，省城吴专员所送，算上省城到大罗城的路资，一共……干你娘的！你拿吴专员养！嘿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率人今日来。我干你娘的！你他娘真以为我是来砸场子的呀？哼，2000块大洋，我明日派人送过来，余下的300块，我买封掌柜杯茶。请。老大，这风49该跟当兵的硬碰硬啊！能入盗墓这行的，十有八九是亡命之徒。他有什么不敢的？大帅的意思是让我进墓，找回老帅的尸骨吧？正是。我郑东西一重孝，二重义，自然要寻回我爹的遗体，好让他入土为安。人是黄龙后，死归黄龙土，回龙故祖，入土为安。老帅生前与封某兄弟相称，我自当寻回老帅尸骨，择一良地好生安葬的。今日还有一事，我派人打听过，这是一处大墓的地图，里面名器宝贝无数。我爹他在的时候啊，花钱没个章法，跟着他的兄弟们苦不堪言。现在好了，偌大个摊子留给我要是再对不起兄弟们，我就是不义。所以我想，你我兄弟2人联手，寻得这宝穴，等得到了名器宝贝，咱们一人1半。不知封掌柜意下如何呀？成。取9龙水来。这是，但凡我斗行经手之物都经过特殊处理，只有这9龙水才能显现它真正的位置。那地图所指何处啊？寻龙点穴之法，分望、闻、问、切4途。望星辰布局山川走向，定阴阳宝穴，听风听雷鼻闻土。单凭此图，难以寻得真龙宝穴。封掌柜，请说，我们何时动手？迎回大帅尸骨之后，即刻动身。好。静候封掌柜佳音。请。掌柜的，此人喜怒无常，睚眦必报，咱们何须和他合作？吴专员上周写信过来，江南又水患了，急需赈灾物资。连年征战，又逢天灾，最苦的还是百姓。点灯吧。
干他娘的！帅爷息怒，帅爷息怒，先让风四九这小子，让他再猖狂几日，等他事情做好了，再做了他也不迟啊。到时候在山里让他死于非命，就算他省城的吴专业来了，那也是死无对证啊。烂财，你他娘的老糊涂了！大罗城我说了算，到了穆里是那姓风的天下。你他娘的想害死我！帅爷，风四九他们常年出入墓穴，精通各路机关。不过要想在里面做了大，咱也请一些斗门英雄来，这事儿不就妥了？你认识？大小姐这些年在省城是人脉甚广，请大小姐找几个斗门高手一起来，应该不难吧？马上去办。好嘞。少爷，什么时候把老爷的遗体寻回，让我们见老爷最后一面？帅爷，老帅在那儿呢！爹呀！少爷小心，这些都是机关呐！无妨，机关出动一次即毁，不会再伤人。干你娘的！那是我爹！爹呀！哎呦，烂财，我够孝顺的啊！我是不是跟他说过，让他退位回家享清福？他就是不听。你看现在落的。去车上看有什么值钱的。是。哎呀！爹呀！我可怎么办呀？哎呦，爹呀！哎呦！大家捂住口鼻。这是蘑菇吗？感觉像灵芝啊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血灵芝。人死之前有3口气，死前打嗝出第1口气，放屁出第2口气，落棺入土，方会吐出最后1口气，视为断气。那这和血灵芝有什么关系？这墓主人生前显贵，死前曾大量服用灵芝、人参等珍贵药材。落棺之时吐出最后1口气，才会形成这血灵芝。这灵芝仅此一块，可就价值千金。菌种吸入口中，入体生根，神仙难救。老帅等人便是吸了菌种而死。穿越。
金刚、洛关，好啊，神力啊，神力！灵魁老帅尸骨之后，8人抬棺进山，落棺之地便是两地，安葬即可。快跑！你没事吧？无法，定是那郑东西派人干的。不清楚。想要我封4九命的人太多了。陈青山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看几日前风四九与郑东西起了冲突，所以才决定安排这次行动。就算刺杀不成，也可以嫁祸给郑东西，借刀杀人。哼，自作聪明。郑东西已经和风四九相约联手，共取山中墓葬。你觉得风四九还会怀疑这是郑东西出的手？是我考虑不周。郑家的郑小兰此刻正在省城招募斗门好手，你即刻赶往省城，接近郑小兰进入郑家。上头说了，你若再次自作主张，那么第一个死的人，也许就是你。少爷，差不多行了。大小姐回来了，都给我高兴的。大小姐，您可回来了。少爷在屋里等着您呢。少爷，少爷，大小姐回来了。老爷，大小姐回来看您来了。好了，现在就剩我们兄妹俩了。一直不都是这样吗？小兰，我让你在省城找几个斗门高手，
你怎么就找这么一个？他能行吗？外地懂行的人，听说是大罗城，都说万春楼的风四九特别霸道，根本就没有人愿意来。只有这位陈大哥，亲自找上门，说是与风四九有个人恩怨。什么恩怨？封家先祖封王礼曾入巫山峡谷之中，后于一山窟得一残卷孤本，为关山志迷赋。经刘伯温引荐，为朱元璋修皇陵。皇陵建成时，龙颜大悦，赠下金牌，刻关山太保4字。朱元璋询问封家先祖皇陵防盗之事，封家先祖进言：诛杀天下摸金倒斗之人，杜绝盗墓之事，便可防患于未然。天子大喜，夺封家经办此事，于是设局诛杀摸金、华丘、谢、搬山4派。这位兄弟，你又是哪门哪派的？祖上曾官拜发丘中郎将，斗门之中人称发丘天官。早知道小兰能请来此等高手，我又何必把那宝图给那姓封的？干他娘的！盗墓掘金分望闻问切之法，各家各有所长，各有所懂。分金定穴、望山定杀，非我这一脉的强项，所以此事离了风四九还不得行。不过我相信大帅已经做好了打算。如果真的发现了那宝穴，他风四九恐怕是有命拿，没命花。陈兄这说的哪儿的话呀？那风四九刚帮我爹寻回遗体，算是对我郑家有恩。我怎能做出那种恩将仇报之事？那如果是我想让他死呢？冯掌柜，地图所指真的会有墓穴宝鼎吗？我曾派人去方圆百里打探，更是翻阅大罗城县志野史，已经找出线索。哦，封掌柜已知墓穴所在。这大罗城曾是东汉藩王的分封之地，藩王沉迷酒色，信奉金石丹药之术求取长生，不料丹成之日，却身中丹毒，一命呜呼。皇帝下旨厚葬，所葬之地就在此山中。感情还挖到帝王才是，那咱们不是发了？谁呀？什么人？哎呦！老东西，你鬼鬼祟祟干什么？军爷，军爷，我就是山里的猎户，这是我的家，军爷。老先生可是常年在这山里打猎？对，老汉一辈子都在这山里打猎。那老先生，您可曾去过这里？这是靠山妖村，去不得，这村里有鬼呀！大爷，您吓唬我们的吧？这世上哪有鬼啊？我也没见过靠山妖村的人，是听我爷爷那辈人说的，说这山里有个不归林，这林子里进去的人就没活着出来过。有人胆大的进山去采药，出来的人没过2天就死了。临死前说那不归林后面有个叫靠山妖的村子，说那村里就没有活人。没有活人？是啊。那您可知道这靠山妖村的具体方向怎么走？军爷，就这个方向，大约有个30里的路程。谢老先生提醒，我们自然会小心应对。军爷一路小心。走。一路小心。干！
等，嘘！少爷，怎么了？你听，什么声音这是？莫非这就是老汉说的不归林？莫不是这林子里真有妖怪？风掌柜可懂得降妖之法呀？我掌柜的定能护你周全。哼！你们在此稍等，我去探路。掌柜的，风掌柜的，我陪你去。无妨。哎，风掌柜，小心呐！猫吊尸，人挂枝，这是何意？被鹰啄了眼，没想到我会死于此处。紧张在此，快！小心点，后面跟上！哎，快点！掌柜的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看他娘的，这是闯进猫窝了。猫死挂枝头，狗亡弃水流。什么意思？传言猫为了向老虎学习狩猎的本事，就以自己吸血的本事进行交换。没想到猫学会了本事之后，就跳到了树上赖账。老虎只能把气撒在了单薄的狗身上。狗跑进了河边的芦苇荡，才侥幸捡回一条命。保住一条命的狗发誓以后要报答芦苇，死后入河给芦苇做养料。自此之后，猫狗不和，狗见猫定追，所以才有了这个说法。这猫吊尸倒是其次，懂得可真多呀！这靠山腰的村民们在这山中布下重重机关，显然是不想让生人进入。按照地图的指引，那远山汉墓也正是在这附近。兄弟们，打起精神，万事小心。都听见没有？打起精神来，保护好大小姐。走。哎，我说，风掌柜，那就是没人的靠山腰。
汉墓就在山下。好个大王，有身无手，娘子不来，群山不开。烧柴起锅，煮了干沸，凿井伐岩，问鬼讨钱。鸟道纵横，百步九回。欲访地仙，先找无阳。关山尺迷，茅塞顿开。他乱七八糟的说什么呢？想必这就是封家分金定穴的独门绝技——关山指迷赋。哼，这么简单？风水一说，虽听起来像藏风纳水之所，然而其中原理极其晦涩难懂。敢问这位顶上元良，分过几道山甲，拆过几道丘门呢？一江水有两岸井，山上搬柴，山下烧火。鹧鸪分山甲，鹞子九丘门。多层登宝殿，无处密龙楼。先生果然是斗门中人，看着先生十分面熟。敢问恭喜帅爷，贺喜帅爷！听到没？有2位英雄相助，那咱们此番肯定是马到成功，嘿，满载而归呀！啊，那是。哎，冯掌柜，你刚才说的汉墓在哪儿啊？所谓横宫龙穴生荣显，界河川龙主富贵。这两山交汇，汉墓是双龙戏珠格局。双龙所系之珠，便是墓门天顶所在。所谓沙水环绕，高1寸为沙，少1寸为水。沙水环绕为风水。墓穴入口当在村寨最高处。知了，你先行下山探路，万般小心。是，掌柜的。三长两短，知了有难。快，都跟上！是，快点，都跟上！
长官，这莫不是进了盘丝洞了吧？这或许就是靠山窑吃人的妖精。掌柜的，掌柜的，山上有凶，你看这书。掌柜的，果真如此。这靠山妖的村民是汉墓的守墓人，在此试探防止外人进入。没曾想，有人监守自盗，引发了诅咒。既然有诅咒，咱们还进不进这村子？我风四九从来就不信什么鬼怪诅咒之事。知了，进去看看。快！是。大家小心！这就是墓里的斗虫。哎，别！啊！先别管它什么虫子了，赶紧去找墓穴宝典啊！满村的羽拔都是斗虫所生，斗虫死，羽拔必疯，赶紧撤！快！斗门之中一直有传言：一怕异木，二怕粽子，三怕石虎。绝异木者祸及子孙，遇粽子必见血光；生石虎，九死一生。哎呀，石虎？什么是石虎？活虫入人体，水银封七窍，汽油渡全身，尸体不腐，毒虫不出，人变成虎。虫在人身，先吃五脏血肉，再吃同类，活下来的是为斗虫。斗虫封尸，变为尸虎。我明白了，这定然是这地宫之中挖出了这守墓的尸狐，引出了斗虫，才会全部惨死。只是，只有这几具干尸，哪来的这么多蜘蛛啊？此凶名为羽拔，雌雄同体，但凡被此虫所咬，血肉之中便有虫卵，人便成了一个虫巢。3日之内，必死无疑。小姐，烂财，保护小兰！
这里，这里可能是墓门入口。炸！来人！来人！炸！慢！这是天地乾坤息，若是强行把它炸开，汉墓多流沙，我们都会被埋入底下。你管他什么天地乾坤息啊！打开啊！天地乾坤，卓然一体。混沌之初，大有为始。少爷，就死一个！天为众阳之宗，地为太阴之象。时刻既破，天地初开。走。快走！走不了。掌柜的，照顾好我娘。走！他为我们挡住了所有的毒虫。知了临死前托我们照顾雪姨，这是他最后的希望。封掌柜节哀，那位好汉果真是重情重义，令人佩服。我看此地不宜久留，咱们还是去找那暮雪宝鼎吧。哎，少爷，这可万万使不得呀！你瞅瞅后面，咱们折了多少人马呀？那可不是跟了咱们这么多年的兄弟啊！要再走下去，我们大家可……我们现在出去，那弟兄不就白死了？这上面刻的是什么？这是汉王的墓志铭。这汉王在封地横征暴敛，并非朝廷不知。他有一块汉高祖亲传下来的丹书铁券。丹书铁券？汉高祖刘邦为奖励重臣，以铁为器，以丹书之。有此丹书铁券，死罪可免，活罪可逃。哼，感情就是个免死金牌呗。我说封掌柜，这什么铁券，值钱吗？汉高祖亲手传下来的丹书铁券最为珍贵，存世稀少，价值连城。那既然汉王拥有了丹书铁券，可是他又是怎么死的呢？汉王因酒色掏空了身子之后，迷信金丹强身之术，炼制9转回魂丹。药引子竟然是999个童男童女。什么？
古时候人烟稀少，那岂不得要屠尽一城孩童？此举终于天怒人怨，百姓揭竿而起，杀了汉王。幸好朝廷查明真相之后，赦免了百姓的谋反之罪。念及宗亲之情，把汉王及丹书铁券一同葬于此处山中。没路了，炸开！来人，炸药！木鼎相连金刚鼎，若是用炸药，怕是咱们都会被埋在这儿。那你说怎么办？这就是传说中的八卦箱。八卦锁便是密码。只有一次机会，若是开错，钥匙必毁。那还等什么呀？开呀！八卦无常，九宫离散，乾坤震巽，坎离艮兑，上北下南各有其方。乾为马，主西北；坤为牛，主西南；巽为鸡，主东南；震为龙，主正东；艮为狗，主东北。这是，只不过是达官显贵死后，想依然有人服侍在左右。如此看来，主墓室应该就在前方。冯掌柜，这桥能解释吗？南才，你快点！来，小心！
手给我。2口棺材，冯掌柜，这肯定是汉王2口子一起埋在这里，是吧？这是阴阳母子棺，落葬之法里最为凶残的葬法。阴阳母子棺，这2口棺材的身份是母子关系。阴阳母子棺，母棺葬身，子棺葬魂，人魄分离，近在咫尺却阴阳两隔。这是一种极凶的诅咒葬法。看来，这藩王残暴的确到了天怒人怨的地步。你管他是人是魂，你都打开不就完了吗？来人，快打开！打开！封掌柜，你事先是对我有恩，但我先前答应了这位陈兄弟要取你性命，他才肯帮我，我好为难啊。果然如我所料，青山大哥，别叫我大哥！你是冯家大少爷，你知道这么多年，我爹死之后，我和我娘是怎么过的吗？你知道吗？啊！我娘死之前，我发过毒誓，灭你冯家满门。我爹临死前跟我说过，那把刀是陈伯父带过去的。如果我爹不杀陈伯父，陈伯父就要杀我爹。我爹是杀了陈伯父，可我爷爷却死在了你爷爷之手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？陈兄弟，是你杀的还是我帮你？我不管你们什么恩怨，我只要宝物。没错，冤冤相报何时了？我干你娘的！你他娘的疯了！干你娘的！你竟然敢如此放肆！给我拿下！大小姐，没想到吧？啊，这回所有夏目的弟兄都是我精挑细选新入伍的兄弟，你更不可能想到，世界上会有如此巧合的事儿。天底下那么多的斗门高手，而你最信任的这位陈老弟，竟然和封掌柜有着不共戴天之仇！封掌柜，关山太保，这么多年，着实令人佩服。如今这所有的宝贝我都唾手可得了，你没什么价值了。你是从小看着我长大的，再说我们郑家对你不薄啊。
我呸！是啊，这么多年，我在你们家伺候一老一少，你们一个好色，一个贪财。我问你，你们什么时候把我们当人看过？弟兄们，时候不早了，利索点儿，送他们上路吧。这是以人血肉和丹药养成的羽马，他才是守墓的正主，大家千万小心！赶紧离开这个地方！走就来不及了，快走！走！你放开我！掌柜的，快走！走！快走！金刚，快走！金刚，走！掌柜的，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金刚，快走！走！金刚！小心！千玺，上！小兰，走！走！
大哥，来。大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一单骨，二单木。一单骨，二单木，但去西门楼。西门起大屋，大屋在西关，细屋在河南。细屋在河南，细屋在河南。大哥。这次你所捐善款8万大洋，已悉数拨付灾民，我替江南数10万灾民，谢谢你。哎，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，四九只是尽了点微薄之力，但愿这点小钱能够帮到灾民。封老板，郑小姐，郑小姐，此次江南赈灾，郑小姐可是出了大力呀。好，难道就只有你封四九一个人可以当英雄吗？哈哈哈哈哈！路上孤影太落寞，于是把爱恨藏和血与风中皆成错。